大家好，又到了虚幻引擎 5.5 教程的时间。今天我们来做 Varroy 教程。然后呢，在我这之前在我的账户里，如果想找到 Varroy 教程，在 B 站、哔哩哔哩找玉姐 K 带你学 Blender， 点击我的头像进入合集7时。然后呢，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换到这种，然后在这里呢就已经有了虚幻引擎5 Blender 等等，还有这 Marvelous Designer， 还有给 3D 人物设计制造衣服 Marvelous Designer 以后呢，还有人工智能网站如何建立你需要的动画或者人物、动物、场景等等的教程文件夹。这里还有参加 3D 比赛技术教程汇总这些都是教程文件夹，大家看一遍就能知道了。然后从第2页到第4页就是以 Blender 为主的各个分类的教程，但是呢我们可以找到一个叫做 Varroy 人物建模的教程，但是呢我翻了一下子，这里面都没有导入虚幻引擎5的教程。那现在呢我就根据最新的 Varroy 然后来建立一个新的人物，再导入虚幻引擎 5.5 最新而且呢还要通知给大家一个通知，先看一下这个动态播放。好，大家可以看见这个 Varroy 有个好处呢，就是说你用它的时候，像头发呀、身体呀、各部位这些布艺都已经完成，你就不用再做布艺了 OK 好吧。然后呢我们现在重新进入一个虚幻引擎 5.5 的文件。然后呢先说一下因为呢我们需要在这里呢还是需要用一个新的插件的。大家在 Google 搜索 VRM4U OK， 然后第一个就是了，大家点击进去以后呢像刚才那个场景就是虚幻引擎5它的免费资产，大家可以找到然后呢再继续这里这个插件点击进去以后呢因为大家有可能是 5.0、5.1、5.2、5.3 对吧，点击进去以后呢再点一下这个 VRM4U， 然后呢在这就点这个 OK， 点 Releases， 这里呢就有 5.5 的、5.4 的、5.3 的、5.2 的、5.1 的、5.0 的这么多版本。那我现在这个是 5.5 的，那你就选择点击这个压缩文档，在你点了它以后，就会在你的下载文件夹有一个这样的压缩文档，你就把它解压了 OK， 解压以后呢就有个这样的压缩文档解压的文件夹。然后你在它这里你双击这个文件夹，再双击进去呢就有这个 VRM4U 的文件夹就是在 plugin 里面的。然后呢你鼠标右键先把它复制了，或者 Ctrl+C 把这个复制了，然后回到C 盘至少我的路径是 C 盘C 盘这里呢有个 Program Files因为呢我的主路径就在里面那个Epic Games OK， 就是虚幻引擎5它的设置，然后进入 Epic Game， 这里呢就有 5.5 5.5， 然后进去，然后就选 Engine， 然后在这是不是有个 Plugins 就是插件，然后你就再把刚才你 Ctrl+C 复制的那个 VRM4U 的这个文件再粘贴进去 Ctrl+V 进去 OK Ctrl+V 这里就把那个插件给装进去了，它是一个外挂的插件叫 VRM4U OK。 插件装好了以后呢，你会在我们现在先重新进入一个虚幻引擎 5.5 的文件 OK。 好，插件装好以后，我们先在它打开的时候，我们可以进入一个新的文件进入一个新的文件，然后呢选第3人称也可以对吧。然后呢你在这可以起个名字 VROID， 因为我这个名字我已经有了，那就改个2然后呢 Quit 一定要选第3人称。然后呢好，我们现在呢该做 Varroy 了。 Varroy 呢是我看看这里有没有好，然后呢在这
我在这呢，因为要导入那个场景，那我现在呢就导入刚才说的给大家看过的这个场景 ，stylist landscape 5 ，OK， 然后呢我们就导入这个场景，我们 View in Launcher， 然后呢在这我们选回 VROID 这个，然后在这再来一个。VROID 不是，这个是叫Landscape LANDSC 因为呢这个里呢是搜索文件名，这里呢就是搜索你的这个资产的名字，那跟着呢你就把它 add to project。add to project 呢它会问你是放到哪个文件里，那你就搜索 Vroid VROID OK Vroid 2，然后呢 add to project， 那它就会就在这就加进去了这个资产有什么好处呢？它其实是有好几个场景，因为我到后面的教程需要用到，所以呢我为什么用它 OK。 好，我们现在呢跟着呢就进入 Vroid， 大家可以看见在这个场景里面，如果你想要这个场景，那我们就选这个OK 这个文件名这个文件名 Landscape Stylist 文件名就在这儿OK Bundle 这里，然后呢选 Maps， 然后这里就有3个景色，那我们可以双击进入这个景色，对吧？好，跟着下一步呢我们就要把我热人物导进去，所以在 Content 这里内容浏览器这里鼠标右键我们加一个文件夹 VROID OK。然后呢我们导入这个人的时候，它还有很多材质那些很麻烦，就是很遮扰我们的视线，所以我们在鼠标右键再加多一个新的文件夹叫 TEXTURE OK。 好，然后呢现在就轮到 Vroid 了。 Vroid 是怎么做的呢？好，我们在这搜索 Vroid Studio， 这是一个日本出来的一个网站，只要大家进去给他一个你的邮箱名字 OK。 好，然后呢在这你就点个 Windows， 你就可以把它下载到你的某个地方 OK， 下载到你的某个地方，然后呢你可以点 Windows 大家可以看见我这其实已经下载了一个Vroid在免费资产，那这里 OK 下载了以后它是这样的，然后呢你再双击呢双击出来就可以运行它了 OK Next， 他就问你要把它装到哪里去装到哪里去，这个路径你也可以把它装到桌面上我桌面上装一个Download Windows， 装在 Downloads 文件夹吧 User 什么 Programs 我可以把它装在桌面上，其实是，那我先 Next No OK。 然后呢因为我已经装过了大家想装到哪都可以，现在我已经有2个了，大家要记住这个路径是在它装的路径是在哪里 OK， 一定要知道它是在哪里，然后 Vroid 2.1.4 AppDector Local Programs OK， 大家记得，因为我已经装了我就不装了Yes OK， 我就不装它了大家看到这是吧？然后呢跟着你就可以，我回到我这个路径，我把它找出来。C 是 Program Files Vroid 我已经装到这儿了，我直接就装到桌面上了，然后打开你装了以后就可以在这打开了。然后呢这呢是之前我已经建好的，这个呢是刚刚建过的 OK， 你点击它就已经，它这里呢就是我已经建好了的是吧？刚刚建的，它这里有脸头发呀什么的，身体呀，还有这个衣服等等还有这个
还有些配件，当然你配件可以自己加进去，找哪里的下载加进去，还有就是高一点矮一点这些呢，我就不跟大家说了，因为之前的教程也有啊。现在刚才说过，在我的账户里，在我账户这里 Variety 人物建模有教大家具体怎么做，然后呢，你就可以把它给搞定啊，搞定以后把它导出来啊。这里呢也有教如何导出来。那我导出来以后呢，我已经把它放到了下载文件夹。如果大家想具体一点学 Variety， 那就回到我刚才的那个文件夹那里 OK， 就是在主页啊。好，跟着呢这个文件就下来了，它是这样的。然后呢这个呢是你存档你刚才那个人物的文件 OK， 这个呢是你下载了以后这个要导进虚幻引擎5的。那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 cat.vim 拉进这个 Variety 点的新建的文件夹，你拉进来 OK。拉进来以后呢，因为你已经下载了这个插件，你现在说没有，对吧？他说出错，是因为我们打开这个文件了，我们要进入插件，然后呢，我们搜索 VRM4U， 然后勾选，然后他就说要你重新再开机 Restart Now， 这样的话呢，你这个文件才能进去。那插件和这个人物齐备了，那我们到下一步。好，齐备了进来，然后呢，我们又回到刚才的这个场面去，进入 Bundle 啊这个文件夹，然后 Maps， 然后随便进一个 OK， 好了，跟着呢这个 Variety 的人物就出来了。好，我们就把这个 Variety 人物就可以导进去了。导进去以后呢，这里所有东西不用改，直接 Import。直接 import 就可以导入。好，导入以后呢，你可以看见这里有很多其他的乱七八糟的纹理啊。我们左手是键，右手鼠标，我们不是建了一个 texture 纹理的文件夹吗？左手是键，右手鼠标左键，把这些不是整个人体的这些 OK 选了，然后打开这个 Variety， 看到它下面这个 texture 的文件夹，把它拉到这里 OK， 拉到这里 texture 上面。这个字上面啊 texture 这里，然后呢它这下面就右下角大家看见有个勾选，然后 move to here OK， 那它呢就跑到这儿来了 OK。 那我们还有一些这样的话，我们清理会好一点，把这些纹理啊不是整个人体的都左手虚键，右手鼠标左键全选，也是再次移到这个 texture 的这个位置，右下角有绿色勾选，然后 move here，他问你是不是要移到这？那好了，现在呢，这里所有的我们都有了 ，OK， 这些呢就是我们做这个人物的动态需要的东西。然后呢，在这里的时候啊，给大家看一下这个SKCAT 呢，就是 Skeletal Mesh， 就是骨骼网格体，我们需要用到它的，对吧？找到它的骨骼网格体，好，再选了它蓝边了啊，鼠标右键创建一个蓝图。我们要不给它创建选了它以后，骨骼网格体 OK， 创建右键这里找一个叫做 Quit， 在这 OK， 然后在这呢就有个动画蓝图 Anime Blueprint OK， 这里出来了，出来以后呢，给它改个名字。用大写吧 ，ABP 1横杠啊，你们喜欢起你们自己的名字 Variety OK， 这样的话大家也知道这就是新的啊，心里面知道了。然后呢，我们双击进入，这是一颗动态网格体的一个动态蓝图 OK， 动态蓝图。然后呢，我们在这鼠标右键 RE 与 Target OK RE TARGET OK pose POSE retarget pose from mesh 从网格重定下 OK， 然后呢连上啊，连上以后呢，我们 compile 这里会有出错的，因为我们这上面
这个重定向的这里呢，我们要选这个 RTG cat 就是我的英文名 ，OK？IK retarget， 你当然你的那个我若人物可以起任何一个名字 ，OK？ 对，那要这样的话，反正呢你要记住是大概图是这个样子的啊。好，选了以后，我们再次 compile 啊，那这样的话它就可以了，来存盘。好，我们跟着插出去，然后我们进入第三人称蓝图啊 ，First Person Blueprint， 然后双击进这个蓝图，然后在这选 Viewport， 然后左上角选这个 Mesh Character Mesh，OK， 就是这个机器人，然后在选了它以后，我们添加一个骨骼网格体，就 Skeletal Mesh。这样的话呢，这个骨骼网格体就是在它的名下，所以是斜斜的这个位置啊。然后呢，我们可以不用改这个名字，你也可以，当然你也可以改这个名字，好吧？然后呢，在细节面板这里啊，这个 Animate Class 呢，我们就要换到 ABP， 就是刚才我们做的这个动态蓝图的名字叫 ABP Varroy。OK， 选了以后呢，还有这里骨骼网格体的资产的 Skeletal Mesh Asset 呢，我们就要选 SK Cat 啊的，记住啊，这个 SK 是前奏，然后后面这个呢是你的这个 Varroy 资产的人名啊。再说一次，然后呢，这时候这个要看一下它是不是正向，你看看这个腿。这往前的那就对了，如果不对你再换一个位置啊，在这里可以换。然后这时候呢，这个机器人就多余了啊，我们选回这个机器人，也就是这个 mesh 的 character mesh， 在这里我们搜索 visible， 就是可能见性啊，搜索，然后呢它现在是勾选的，我们把它取消，那这样的话呢，这个人你就看不见了，对吧？然后我们 compile and save。好，然后呢，我们先最小化，然后播放一下。好，跟着我们点击这个人往前跑，你看那个脚是不对的，对吧？那这样呢，我们再回去，只用一步，你就可以把它给搞好。是怎么样子呢？我们把这 visible 关掉，然后呢，还是选这个白人的 mesh character mesh，OK，在这呢，我们把它一拉到底啊。这里有个 visibility 高级的啊 ，visibility base animatic option。大家在这换它原来是这个 always take pose， 我们选成这样的话，再 compile 这样的话，它就会自己跟回小白人的样子。好，我们现在呢，你看手放下来了，对吧？我们插出去，记得 compile and save 存盘。然后这时候你再播放，好，这个人跳出来了，你可以看他的头发和这个衣服布艺的动态是完完整整都有了 ，OK， 好吧？然后呢，这个课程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观看，请喜欢这个课程的朋友给我个点赞或者订阅我的频道，在视频右下方点关注，谢谢大家，祝大家有愉快一天，还是那句话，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好，就这样，明天再见，拜拜。